各位好，欢迎收看《全力抗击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特别报道》，我是何杰。大家好，我是蒋昌建。接下来的30分钟呢，我们将一起来关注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的发展。根据国家卫健委的通报，2月2号当天，31个省区市和新疆生产建设兵团报告新增确诊病例2829例，其中湖北省是2103例，新增的死亡病例57例，新增的疑似病例是5173例。截止到今天0点，31个省区市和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累计报告确诊病例17205例，其中现有的重症病例是2296例，累计死亡病例是361例，而这个数字已经超过了2003年非典时期我国内地累计报告死亡病例的数量。此外呢，共有疑似病例21558例。上海方面的情况，今天0点到中午的12点，新增的确诊病例是10例，其中1例为7个月大的婴儿。截止到今天中午的12点，上海市已经累计发现确诊病例203例。尽管新增的病例数依然是处于上升的态势，不过分析近期的疫情数据，新增治愈病例的快速爬坡也是释放出了一个积极信号。从1月29号以来，全国各地新增治愈病例不断增加，到2月2号，当日新增治愈病例已达147例。同时，从1月30号起，新增治愈病例的这根蓝线已经连续4天超过新增死亡病例的红线。而累计治愈患者病例也已经连续2天超过累计死亡病例。统计数据显示，随着疫情发展时间推移，非湖北省份治愈率有了显著提高，这无疑是个积极的信号。不过，同样值得注意的是，严防死守下的武汉依然疫情严峻。数据显示，昨天一天，武汉市新增确诊病例1033例，单日新增首次破千。面对严峻局面，昨天下午，武汉新型肺炎防控指挥部发布通告，对全市有肺炎症状的发热病人和感染患者的密切接触者送到各区集中隔离观察点进行医学观察治疗。好，相关的话题呢，我们在上海演播室请到了上海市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救治专家组成员，复旦大学附属中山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学科主任宋元龄医生，欢迎。同时呢，正在武汉的上海市第一批援鄂医疗队的领队，上海市第一人民医院的副院长郑军华也会在线来一起参与讨论。首先呢，这个问题我们要问一下在前方的郑医生啊，连续4天我们注意到新增的治愈病例已经超过了死亡病例，而且我们也注意到非湖北省份的治愈率的曲线也在不断的上扬，今天相比昨天呢更是翻了一倍，可以说最近这段时间每一天大家都在自发的解读大数据，当然我们感觉到了数据背后的压力，也很努力要在数据当中看到希望。那么刚才我说的这几个数字的前后对比，您觉得可以怎么去解读？我觉得的话呢，应该说目前出现的治愈人数在增加的话，是给我们防疫工作带来了更多的信心，说明这个疾病还是可防可控的。另外的话呢，因为相应的治疗人数的治愈人数的增加以后，人数增加以后会进一步的做好对我们下一步的工作提供很好的一些经验。也就是说，从这个治愈病例当中，其实你们也在不断的总结经验，在总结接下来要治愈的一种模式哈。那说到这个问题，其实我还想问一下，就是在这个您是在前方一线，您可能接触到很多危重症的病人，我们也想问一下，在这么多天的时间里面，在这个武汉当地的这些确诊病例当中，危重症的整个病人的数量，它是一个怎样的比例变化？应该说的话呢，危重症病人的话呢，善于疾病的还是少数的。大概呢是在10%到20%。那么这类病人的话呢，确确实实前期感染了相关的病毒以后，他的症状呢，机体的敏感性呢，可能相应易感性增加一点。所以他们好多病人呢，有一些病人的话呢，相应的症状比较重，特别是含有一些基础疾病的、心血管疾病的、呼吸系统疾病的和糖尿病等基础疾病的。相应的重症是比较多一点。好，也就是到目前为止，这个危重症的比例没有太大的一个变化。好，是的。好，接下来呢，这个郑院长好啊，我是蒋昌建。接下来的问题呢，想问到您，刚才呢，的确你说了。这个我们的治愈的病患出院呢，这样一个数字不断的增加呢，给我们增加了很多的信心。
不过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些数据呢，的确还有我们忧虑的地方啊。比如说湖北，这个确诊的病例是2103，而武汉呢单日的增加呢也超过了1000。那么在您看来啊，这些数据的不断的持续的增加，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导致的呢？因为呢，随着预防系统、疾病看病的相应的规范性、诊疗的相应的正确的提高率，特别是对相关的病毒核酸的一些测定以后，那么确确实实呢，原来疑似的病人或者说没有症状的一些病人，他慢慢的会被明确的诊断，所以数据呢有一定的上升。我个人认为的话呢，从目前全国来看的话呢，疫情应该处于上升期，但是初步判断的话呢，还是只是一个局部的爆发的情况。那么面对新冠的肺炎的话呢，疫情的话呢，最原始和最有效的方法仍是早发现、早隔离。那么我们各级政府像和相关部门呢，已经采取了全国性的措施，这些举措的话呢，会有效的阻断传染源，大大的减少二代和三代的传染。所以我们也初步的判断的话呢，此次疫情呢有望在未来的10天内左右出现高峰，但我们仍然需要加强防控，不可放松警惕。好的，谢谢郑先生啊。我们转回在上海的一些具体的情况，接下来我们请教宋先生啊。其实我们看到从1月30号到2月2号这一段的时间，上海连续的新增的这样一个确诊的病例实际上数字在慢慢的往下降啊。那么这样的一个数字往下降的趋势啊，到底透露一些什么样的信息？从您专业的角度给我们解读一下。确实呢哈，是刚才你提到的这个问题哈，就是这个具体的每天的这个确诊的这个例数呢哈，出现一个下降的趋势。对，跟1月30号之前每天有10几例到20几例这个相比呢哈，确实例数是减少。但同时呢哈，也有另外一个现象，也就是说上海本地的确诊的病例占的比例有逐渐增高的趋势。就是输入性的这个病例呢啊，有逐渐减少的趋势，这也反映出呢什么？就是输入性病例的逐步的减少，本地病例呢出现一个慢慢的一个增加的一个趋势。当然了，整体的这个绝对数量是较之前呢哈有一些这个好转。那么现在说出现拐点呢，从前面哈我在公共卫生临床中心我们专家组的这研判上面呢，可能还为时有点过早。但不过目前呢哈，包括市政府、CDC 还有这个卫计卫生康，我追问你一句啊，就是本地的这样一个确诊的数量在上升，输入性的这样的一个确诊的病患的数量在减少，那么从这个角度上来讲的话，对本地啊来防控这样一个疫情的话，给到哪些我们值得参考的一些信息？这就说明在问病史的时候要非常要注意。以前的时候呢是问是不是有武汉、湖北的接触史，对。现在除了这个以外，还要问有没有接触过发烧的一些病人，以及有没有接触过确诊的病人的病史，所以要增加一些这个问诊的一些内容，这样不至于漏掉一些患者。那么从另外一个角度上来讲的话，当然从您专业的角度来讲，是不是说从一代传播、二代传播、三代传播？这样的一种趋势我们特别特别要关注了。对的，这个确实我们也观察到这个现象，因为这个呢也符合这个疾病传染的一个规律。有输入性变成这个以本地为主的，但总体的这个例数呢是有下降，确实这是一个好的一个现象。好，那么随着疫情的扩散呢，大家都关心另外一个关键词，叫做易感人群啊。对，那么其实这个何姐，我们在一开始这个疫情爆发的初期的时候啊，有些专家有这样一个见解，就认为说儿童啊可能不算是一个易感人群。但是最近的一些新的信息来讲的话呢，儿童啊其实呢也遭受的感染有相关的一些病例啊。那么国家卫健委呢最近也发布了关于做好儿童和孕产妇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工作的通知。那么明确了儿童和孕产妇也是易感人群，那么我想问一下，怎么解读把儿童和孕产妇纳入到易感人群当中去？这个儿童跟孕妇呢是两个特殊的这个人群。那么上海呢现在有报道呢哈有4例，其中呢哈今天报道了有一例是7个月。因为之前呢我跟这个儿科医院曾梅教授呢曾梅主任呢哈也讨论过这个问题。当然大部分病例呢哈病情呢相对比较轻一点。
儿童和孕妇呢哈是我们特别关注的两个人群，因为他一旦感染以后哈，它引起的这个危害，特别是这个孕妇，还牵扯到这个胎儿的这个生长发育的一些问题，所以特别引起关注。虽然这个例数少，并不等于它不易感，是因为儿童跟孕妇平常可能待在家里的时间长，接触的这种危险因素相对比较少，可能跟这有关系。嗯，那我们刚刚也看到一个消息啊，就是这个哈尔滨有一个感染新型冠状这个病毒的肺炎病毒的孕妇，顺利的啊。生产了一个婴儿，而且婴儿呢做了两次的这样一个核酸的测试都是阴性，能不能从这样的一个结果能够断定好像孕妇不会把相关的病毒传给婴儿呢？这里面因素呢哈，影响因素比较多。那么孕妇得了这个新型冠状病毒肺炎以后哈，它对胎儿的影响呢取决于几个方面。很重要的一点哈是孕妇本身有没有出现这个重症肺炎，重症的这些多脏器的功能的这个不全。如果没有这个的话，它本身是一个轻度的感染，应该来说对这个相对来说对这个胎儿的影响会比较小，或者它已经接近预产期就可以进行这个剖宫产，所以这个影响会相对比较小。另一方面呢哈，是孕妇得了这个疾病以后她的用药情况，目前用的包括一些这个抗病毒的药物，那如果是说是在胎儿三个月以后，那么气管已经发育成熟，那么这个影响相对来说也不会太大。当然了，因为新型冠状病毒肺炎哈，这是一个新的一个疾病，对，那么具体的一些情况我们还是要看那个一些实际的一些病例。是能不能适当再介绍一下，因为儿童呢还算是一个比较弱势的群体啊，儿童在防止受到病毒感染方面应该注意到哪些方面？这个小儿的这个免疫系统呢哈，发育呢哈，相对还是不是很完善的，所以特别是这个六个月以后，这就是母体的这个抗体在体内消失以后，这段时间呢哈，相对比较易感，所以儿童的防护呢哈非常重要，特别是在幼儿园，在学校里面有群体性人群的时候，防控特别是手卫生要非常重要。好，谢谢宋主任刚才的解读。接下来还是有一个问题，我要来连线我们正在前方在武汉的上海市第一批援鄂医疗领队的，上海市第一人民医院的副院长郑军华。您好，郑院长，依然在线啊。你好。哎，您好。刚才因为我注意到您在回答当中特别介绍到，在您的判断里面，您觉得接下来呢十天里面它会到达一个高峰。那么现在的整个疫情从判断来说，它还是属于一个上升期。那我想，因为大家不仅在关注自己的身边，同时也非常关心武汉、关心湖北的情况，所以也想问一下，这样的话会不会对当地的整个医疗救治情况还是会带来巨大的压力？因为最近的消息是火神山马上要投入使用了，已经投入使用了。接下来就是我们会看到雷神山的消息。那么即便这两家医院增加了2000多张的床位，但是我们也看到每天的确诊病例在增加，那会不会意味着武汉依然会面临非常大的诊疗力量的缺口？根据您了解的情况是怎样？应该说武汉出现疫情以后，嗯，我们全国各地的省市的医疗队都到了武汉，将近有8000多名医护人员在武汉的第一线，特别是对一些定点医院和相关的重症医院的话呢，都有全国大量的专家和医务人员在，应该说对防治的工作也起了重要的保障作用。特别是两座新型医院的建立以后，我们相信的话呢，更多的一些病人能够得到隔离的规范的治疗。好，谢谢郑院长。最后再问一个问题，因为大家非常关心我们前方医护人员整个的工作状况，知道你们都很辛苦。那么之前我们都知道你们轮班啊，轮得很紧，目前情况还是这样吗？还有大家也非常关心的，你们的医疗防护物资够不够用？我们在前方的医护队员的话呢，得到了上海市市委、市政府、卫健委和深康医院发展中心的大力的、全力的配合、支持和保障。特别是这两天，李强书记和钟明市长也对相关的保障工作做出了重要的指示。目前来看的话呢，我们前方医疗队的保障基本上是满足的。同时，我们的医疗队员呢也是充满的活力的，特别是精神饱满的，也非常有信心的来应对这次疫情。
好，谢谢郑院长，你们辛苦了，也非常感谢这一节两位嘉宾提供的观点。那随着新建的火神山医院于今天开始正式投入使用，武汉的病床资源的紧张的现状还是有望得到缓解的。今天晚上呢，负责转运的十辆负压式救护车将三家医院的50名患者正式的转运到了火神山医院，而这也意味着火神山医院已经正式投入接诊救治的战役当中。火神山医院呢，是武汉首座用于集中收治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患者的专科医院，它设有床位1000张。门把手上也验出有病毒，今天这则消息也是引起了公众的广泛的关注。广州市疾控中心透露，他们在一名确诊患者家中的门把手上发现了新型冠状病毒的核酸，这也是广州首次在外环境中发现。那么疾控专家就提醒啊，日常家居环境当中有很多可能会造成病毒间接传播的途径，容易被人们忽略。市民在餐前便后接触食物之前，以及外出回家第一时间，都应该用流动的水和洗手液来洗手，及时的清洁家中的水龙头、电灯开关、马桶等等。在居家期间啊，收外卖快递会不会也感染病毒呢？这也是大家关心的。而昨天在深圳就发现了一例确诊病例，他是外卖骑手，在发病前的14天内，他不停的在工作送外卖。他是一个年轻的男性，他是一个外卖骑手。那么他在发病前的14天，之内呢，他是一直在工作的。那么同时，根据我们的流行病学调查显示呢，他也是没有明确的暴露史和接触史的。嗯，那14天他是不停的工作，不停的去送外卖吗？对的。这是深圳首次监测到社区传播病例，他可能是在不知情情况下接触到了传染源、传染源的物品等，具体情况还在进行进一步研判分析。好，相关的话题呢，我们这一节继续来请出我们现场的嘉宾宋主任，以及我们在线上的前方的郑院长。那我们刚才也说，门把手上发现这个病毒核酸啊，这个一下子就让大家非常的紧张，因为可能在公共环境当中，很多人都会同时去接触同一个门把手，或者同时去按电梯的按钮等等啊，都会有这样的一个间接传播。那从这个角度来说的话，是不是意味着我们在生活当中需要注意的点太多太多了？有什么办法可以让大家真的能够在这些细节上防止好、防控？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那么广州报道了这个事情以后呢，就说会引起很多这个观众的这个担心。嗯，那么这一点的话，就是说勤洗手，包括那些常用的一些家用的一些设备的一些这个消毒啊，特别重要的一点哈，前面提到过，这个粪便里面不是检测到这个核酸，嗯，那所以这个这个便后那个冲马桶的时候，把马桶盖盖上，一些类似于这种居家的一些这个环境啊设备的一些这个一些注意事项，还是要引起这个重视的。勤洗手呢，哈，是减少这个病毒感染非常有效的一个措施。嗯。那么特别是这个什么呢？这个前面我提到过的哈，就是说，小孩子啊，还有这个在这个学校里面啊，在这个在这幼儿园里面啊，哈，养成这个勤洗手的习惯，这一点呢，哈，是减少这个冠状病毒传播的非常有效的一个方法。当然，前面提到过哈，没有明确的证据说一定是经过口。粪口传播，但是呢，就是说这个新冠肺炎的话，主要是通过这个飞沫传播。嗯，但如果是粘在手上、粘在其他地方去，然后去揉眼睛啊或其他的一个操作，就有可能的话，使得这些病毒呢哈进入呼吸道，嗯，引起这个疾病的发作。嗯，就像您说的，尽管这个粪口传播目前没有明确的病例啊证明是通过这个途径，但是依然提醒我们需要在生活当中在各个环节要注意讲究卫生，尤其现在在特殊情况下，可能要就是要多洗手、多防护，该消毒的地方要多消毒。我觉得可能如果这些都能做到的话，真的至少这预防工作要做得好很多。对，其实呢各个方面都开始谨慎起来了，比如说我家叫外卖。我是小区就不许，原来外卖可以直接送上楼的，现在直接就拦在这个小区的院外了哈。除了外卖之外啊，其实有很多，比如说快递，嗯，包括现在呢，很多人也不愿意到菜市场人比较聚集多的地方，比如说网上订菜，还有送菜的啊，像类似的情况都涉及到外面的人员要来送这些物资。那么现在呢，其实很多外卖的公司，包括物流公司，已经采取了人员健康检查的一些措施。从您专业的角度来讲的话啊，我们跟这些人员接触的时候，还要注意些什么？这个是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首先呢，哈，要保证这些从业人员的这个本身的这个健康，要经常这个测这个体温啊，有没有呼吸系统症状。如果出现这些症状，要及时的哈隔离。对。那他本身的话，他在送快递的过程中，他自己要做防护，包括这个戴这个口罩啊，包括自己接触各种，各种设备、各种家具，他要进行这个手的这个清洗。另外，
快递送达以后跟这个用户之间哈接触的时候，我建议呢哈做适当的这个隔离，因为他从外面进来不一定接触什么东西，我们也不太清楚。所以这个呢哈，他们现在提出来就是这个叫隔离式的这个送快递，可以把快递放到这个一个固定的一个地方，或者是外面包一个什么膜啊，拿到以后呢可以做一定的一个清洗，不要尽量呢哈减少直接面对送快递这个人员的这个交流啊，包括这个签收啊，那么减少各种传染的机会。那更细致的角度，是不是连这个外卖的，比如说外卖也好，快递也好，这个包装你都要特别仔细的去对待？我的办法、就是，因为他也会接触，对，我的办法就是，因为你必须要拿回来，拿回来以后放好以后，我立刻就去洗手啊，然后把包裹打开之后，我立刻又去洗手，对，尽量的多防治，对，更小心一点。您既然来了以后啊，能不能够比较快速的、简短的给我们解释一下刚才那个信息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就是年轻人的如果说往生的话，很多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呼吸衰竭，而老年人呢低血氧的情况倒不多见，更多的是见合并症的这样导致的这样往生啊。所以这到底在年纪轻和年纪老之间的这个差别到底是什么？这上海的这个救治的这个经验就发现什么呢，就是说出现重症的哈，大部分是65岁以上的有合并症的，跟前面邱海波教授讲的呢哈是非常类似的，出现糖尿病，出现高血压，甚至出现一些这个肥胖。那么其中有一个年轻人呢哈，这本身他没有基础性疾病，就是因为肥胖，那么这个呢哈，我们认为呢他也是一个危险的一个因素。那么这些所有的这些重症病例呢哈，都出现不同程度的这个低氧血症，当然了，特别危重的年龄大的这些患者呢哈，同时出现多脏器功能衰竭、多脏器功能不全，这个多脏器功能不全加上缺氧是患者死亡的一些主要原因。除了呼吸衰竭，还有其他脏器功能不全。明白。好，那相关的情况我们接下来继续来连线我们在前方的上海援鄂医疗队领队的郑院长。你好，郑院长。我们刚才也注意到，其实最近啊，包括武汉、温州等多个疫情比较重的地区啊，它是把这个居家观察重点对象全面转为了集中隔离医学观察。像温州的做法，截止到昨天下午1点，居家转集中隔离人数就达到了16649个人，超过90%他需要隔离观察。这些人员他现在都实现了集中隔离哦。那今天就有不少专家要建议这样的做法全国推广，您怎么来看这个集中隔离的做法，它优点在哪儿？我觉得对传染病来说，早发现、早隔离、早诊断、早治疗是治愈传染这些传染病的非常重要的原则事情。我们刚才提到的相关的城市进行的疑似病人或者说是有症状的病人进行相关的隔离，我个人认为这是一个好方法。因为有时候确诊一个疾病，特别是核酸的检测，在早期可能并不一定是阳性，可能患病到几天以后才会形成阳性，在这过程中呢，可能有些病人是有一点延迟的诊断的。那么对于这些病人的话，如果是居家隔离治疗的话呢，有一定的控制和隔离的手段，但是跟集中的还是有区别的。那么特别是你在居家治疗过程中难免跟家人之间有一定的接触，这也会造成家庭的可能的一个传染源。所以我个人认为目前对于这样的一些措施，特别是对疑似病人进行集中管理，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举措。 好，也就是说各个地方如果有条件的话都可以用集中隔离的方式。好，谢谢您提供的观点。今天下午，外交部的首场网上例行记者会上线举行。那么200多位中外记者是共同参与了这个记者会，并且呢还有翻译准确、及时、高效地给出英文的译文。那针对疫情发生之后，美国表示已经为中方应对疫情提供巨大帮助这么一则消息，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回应说了，美国政府迄今没有向中方提供任何实质性的帮助。相反，美国第一个从武汉撤出领馆人员，第一个提出要撤出部分使馆人员，第一个在世卫组织明确表示不建议甚至是反对对华采取旅行和贸易限制措施之后，反其道而行之，宣布采取全面禁止中国公民入境举措，制造和散播恐慌情绪。华春莹说，面对公共卫生危机，各国应该携手应对，共克时艰，而不是以邻为壑，更不应该乘人之危。
今天是农历鼠年股市的第一个交易日，而受到疫情的影响，不仅是证券营业大厅人头寥寥无几，沪深股市也双双大跌，最终是收盘啊，沪指大跌了7.72%，创下2015年8月以来的最大单日跌幅，而深成指失守万点整数位，跌幅超过8%，创业板指跌幅也是逼近7%，两市成交量较节前最后一个交易日是明显萎缩，伴随着股指重挫，沪深两市个股普跌，上涨品种总数不足200只，两市逾3000只个股是跌停，农业、券商、地产等板块则是跌幅居前，而医药生物板块相对抗跌，口罩概念股尤其坚挺。 A 股开市之前呢，市场多方均判断疫情对市场的影响是短期的，不会改变中长期的走势。好，以上就是这节报道的全部内容，感谢收看，再见。再见。